Hello，大家好，我现在来到这个永贞路宝平路口的正宗排骨饭。他这家刚开没多久，而且生意超好的，每次经过都要排队。所以现在呢，我就去排一下，然后买两个便当回家吃给大家看咯。好。便当啦，现在就要回去吃给大家看了哦。吃便当喽！没错，正宗排骨饭。我告诉你，我刚刚走过去要排要买的时候啊，人超多了，我真的有点想放弃，你知道吗？哇，人很多，它的排骨颜色蛮深的。哦，对啊，对，打开超香的哎，我的妈！先弄给儿子。你还不行。好、哦，你再等个几年，对，你再等个几年。如何？你第一口吃便当都是先吃肉哈？饭吃白饭？哎、欸，不一定啊，有的人习惯不一样，对，有的人可能第一口是吃菜，哦、那有的人是第一口啃肉这样子，对，那有些人的习惯是吃饭的。一开始会先舀个汤来喝，但它重点不就是排骨吗？对，你不先吃肉，你要先吃它的青菜吗？哎、欸，说不定我会吃它的卤肉饭啊。看到卤肉饭，它下面的那个肉汁饭不是卤肉饭吗？没有啊，它就是菜脯啊。哦，哪有肉汁？哎、欸，它这个很夸张哎，它就是、啊、它也没有讲限量，而且呢，你看它里面就是它那个炸的排骨啊，它不止排骨，它还有其他的口味，哦、然后就放一堆。放一堆之后呢，但是你还是要等，就是叫号这样子，因为外面先排队，排进来这样子。来，我看，哎呦，来，小哥，菜它是可以选的吗？菜不能选，你一去之后他也不会问你什么，就是你要就是看你要排骨鸡腿还是什么，然后呢，他就跟你讲结账，然后他会问你有没有悠游卡。他是好像有悠游卡跟一卡通的话，但忘了叫你拿。对，然后呢，我有悠游卡，但是我的钱，储值啊，我已经排到了，我要放弃那个位置去储值吗？他是有悠游卡的话便宜5块，对，没错。或是他是有跟信用卡合作，他有跟信用卡合作，对，就是这样。嗯。我觉得 OK。它不是，它的排骨不是我们磨粉的那种炸排骨，对不对？下面怎么有肉汁？给你的、啊、肉汁。嗯，我个人不喜欢这种排骨。我觉得就还好。就是如果说要排这么久的队的话，不值得。不会啊，所以这是一个效应，就是一开始的时候。就是很多人都会来去买，因为他们现在刚开幕就很多人去买这样子。对啊，但是我觉得90块嘛。对啊，看看，我觉得吃上就好，比较不用排那么久，而且还可以选菜。我觉得他之后就会没那么多人排队了、啊，因为其实在。中南部它其实早就有了。哎、欸，你知道吗？大家知道吗？那个这个排骨饭啊，在那个高雄啊是卖75块。真的吗？它所有的便当在南部都会便宜10到20吧。这是最近的新闻吗？这是最近的新闻吗？还是以前那个价钱？嗯，最近真的、哦，这是因为北部几乎没有看到它、啊。没有，它是好像台中永和吧？哦，哇！因为你来差，其实北部就先来差，其实差永和。那大家如果来永和看的话，它的那个正宗排骨饭跟那个整个三角。
摊的那招牌，招牌真的很大蛮明显的。对，而且其实它的那个店面是很大的店面，但是呢，它的三分之二的区域用成厨房区。哦，对，它的座位区其实蛮少的耶。它几乎都是给人家外带带走的。就橱窗那边而已。嗯。那个在我们以前小时候看的时候，我们在家吃了帝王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就是位置很大这样子。我们原本昨天就要买了，就你去买是怎样？卖完？卖完。我去的时候应该会那，因为我拍戏完结束，赶过去也差不多八点左右吧，八点多。我想说，哎，没人排队，我就走进，很开心的走进去。他门也是开着，走进去，然后呢，突然间就旁边有个转头，卖完了。我说哦，好。你要肉吗？那我觉得这个排骨饭甜甜的，我觉得我还蛮喜欢的，它有点微甜微甜的。那些肉我喜欢，有嫩嫩的味道。我们儿子说这个肉有嫩嫩的味道，嫩嫩味道，嫩嫩是用味道来形容。哎呦，嫩嫩是口感。那我小，不是小时候，我以前出外景的时候，在中南部就有工作人员买过这个便当，但不知道会不会每天菜色都一样。我不知道，但是因为它的菜色很基本啊，高丽菜、青菜，然后跟豆腐，然后菜脯。那我觉得这种菜色会是非常的基本，所以很有可能都是一样的。这样子，我这边就多了一间那个两间排队便当店。你说还有什么？卖排骨饭的。我刚才不是说只是青菜、高丽菜。好，对啦。然后刚刚我去，他就是一开始在对面先开场，想要走过去的时候，看到那么多，我其实心里想说，不然我今天还是不要跟大家介绍排骨饭了，好不好？因为真的很多人，因为我每次经过都很多人会懒得去排队。那他其实排蛮快的。哦。嗯。还蛮快就好。排队的那个过程只是讲你要什么跟结账而已。哦。那个过程很快，你拿到号码单之后，你在那边等，因为他们有好几个人嘛，就是要打菜打饭啊，然后什么选项啊，然后还有包的这样子，所以说其实。也不会等太久了，嗯，对，对啊，也叫大家都很喜欢排队嘛，排队是种乐趣。哦，其实我怎么会今天跟大家介绍便当呢？我接下来的生活每天都要吃便当。为什么？啊？那就是便当王。便当王，谢谢你啊、哦。谁会想当便当王？没有，因为接下来的就是工作比较忙。对啊，我觉得便当很好吃啊。我也觉得。那以后也哦，我告诉你，我儿子真的是爱吃便当。有时候剧组啊，放饭啊，就是我可能刚好拍完，刚好发便当，我就把便当先带回来。儿子最爱吃的就是我那个便当，而且呢，明明有时候可能他已经吃过晚餐了，但是呢，他看到我有便当，我就在那边吃便当的时候，他说他也要，一直走过来一直要，哎，不知不觉我的便当有半个。都被他吃掉了，这样子。嗯，我喜欢吃人家手上的。我就觉得，我就质疑刚刚妈妈是不是没给他吃饭？你知道吗？吃饱了居然可以，还可以把我手中的半个便当吃掉，然后肉几乎都给他吃掉了。还在后面偷笑，他这样很好笑，露出一个头，很像布偶剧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以前看的那种布偶剧，露出一个头这样子。啊，这个正宗排骨饭呢，它就是在永贞路跟宝平路口。它卖鸡腿、啊。它有卖鸡腿，但是它叫正宗排骨饭。我不先买个排骨来给大家品尝品尝吗？对不对？它如果叫正宗鸡腿饭，我就来买鸡腿给大家；它如果是叫正宗虾卷饭，我就买虾卷。哦。对，所以呢，它就在永和的宝平路跟永贞路口。它很明显，它一个它那个招牌地标非常的大。如果你走，正红色的，对你走过去，你没看到的话，我也不知道该讲什么。
对，因为反正很明显啊，那大家有空的话可以来买买看，吃吃看这样。我是觉得不用特地来排队啦。我是觉得就是你们可以过一阵子再过来，因为过一阵子他的人潮没那么多的话呢，其实应该就不怎么用排队了，因为现在刚开不到几天而已啊，对不对？我其实这开不到几天，所以他其实就是他的人潮啊还在蜜月期。所以人会很多这样子。好，下次吃饭其他的口味菜，嗯，好啊。那还有什么宫保？有吗？三杯鸡还是宫保？我没注意，我只有看到很多选项，但是呢，因为我想说就是排骨饭嘛，先吃排骨给大家看这样子。会用到狗狗。好了，对，那喜欢我们的日常的话呢，记得多多分享。分享，按赞，开铃铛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